是我去表达3个部分。那第一个还是道谢，包含来庄里长这边一样，就是因为我们推动这个东西需要更多市民朋友的支持，然后他们也在一开始非常热烈，而且承认我们的联署点之一，非常支持这个活动。第二个部分当然是表达歉意啦。为什么表达歉意？因为我们在推这个活动，对他们确实造成很大的困扰。那他们现在也暂时休店。那我想这个歉意只是第3个是加油打气。还是说他们还是很坚持挺这件事情，只是说他们现在受不了压力。他们现在光是网络的这个负评刷1颗星，这个已经被整个那个，我想大家都可以想象那个画面，那个全部。对，就是韩粉出征，寸草不生。然后呢，包含他们找了什么国税局、消防局、卫生局、环保局，一个一个去稽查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站在台面上，当然庄里长也是基层的这个公务，算基层的这个公务同仁，经过选举嘛，那我现在愿意站在台面上，我也当过公务的，在公务机关服务过。你们对我们个人霸凌也就算了，怎么会去对一般市民？我无法理解啦。就是你今天任何站在台面上的人，你都要接受褒贬嘛。所以我们这边愿意接受任何的检验跟任何的褒贬。然后你根本对我们有意见不同，你可以讲嘛。但第一个，包括我昨天也去提告了，不能捏造事实。这个是你有事实的根据，然后你要做不同观点角度的评论，那是你的自由，但是你不能捏造事实。第二个，不要去霸凌一般市民跟一般店家，这是非常不道德、无耻的行为。所以我必须要强调说，你要针对台面上的人，你要做任何的评论，对政治人物、对公众人物做任何评论，那是你的言论自由。我想台湾对这个应该是有共识。所以在网络上你去嘲讽任何政治人物，去骂任何政治人物，除非你真的夸张到去威胁到人家的家人的安全，这个大概才会有动作。然后一般来讲，你脸书随你骂嘛，他也不会理你的。所以我想昨天我去做这个提告的动作，就是一方面就是这个我昨天提告那样，那个已经很严重的做了这个人身的污蔑，还有很多的这个非常不实的指控之外，另外一个也是要做出一个动作，是希望大家支持的罢韩的人不要怕，我们不会跟大家一起来挺过这个黑暗的时刻了。我们都希望说高雄应该要能够恢复到我们过去没有那么强的冲突感，大家有不同的意见各自表达，然后我们还是回到一个我们非常幸福的一个城市，这个才是我们作为高雄市民我们的盼望。局长有人质疑因为他就